现在对川普做判断恐怕还是过早，但是如果从川普上来到现在，你发现说他其实在玩的算蛮漂亮的，也就是说他目前还没有失手，也就是说他用一个非典型的做法，反而他产生了很多的这个效果，包括像习近平到目前为止也是对川普也是予取予求，就所以 都一直让步，所以很难用，很难现在目前是判断说川普好像把川普当作一个不理性的人来看，或者不可预测，我想他有他一定的这个能耐啊。那毕竟美国是大国了，所以我想他也可以玩得比较漂亮一点啊。那至于说是不是要靠别人靠自己，我想都一定要靠自己的，天助自助嘛。所以我们要靠自己，只是说我们要尽量利用这个外援啊。那至于刚才主持人还问一个什么问题，我抱歉我突然忘了。所以这个川金会现在又起死回生，究竟是金正恩搞定了川普，还是川普成功拉拢了金正恩来对抗中国呢？我想当时金正恩愿意来会谈，表示说这个经济制裁已经达到这个效果，那鱼已经上钩了，我相信现在只要这个钩慢慢拉，我想他退回去的可能性很低啊。我很早就判断说金正恩只是在玩手段，只要拿到更多的政治利益，但是我想他应该是会跟川普好好的谈，毕竟北韩他现在算是全世界上最晚开发的一块地啊。那我想金正恩从他上来以后，其实他很多的讲词里面其实有意要改革开放，但我相信他会认为改革开放还是跟美国靠在一块是比较有长期有利的，那他现在还是在利用中国，可是朝鲜本来对中国都有忌惮，历史上都很担心中国，毕竟他在他的旁边，所以我想金正恩其实脑袋也非常的灵光，很清楚，我相信这一次只是他在玩一个手段，那愿意再回来也是迫于形势，他现在已经退伍，已经没有退路了。